非常喜欢的一段话，不要比身高，大多都是一米多，不要在意年龄，大家都难破百岁，不要攀比财富，最后谁都带不走。无论我们活成什么样子，都会有人说三道四，这个世界我们只来一次，所以做自己想做的事，见自己想见的人，看自己喜欢看的风景，吃自己想吃的饭，好好爱自己才是关键。 Nice.